和尚下山去化斋，老和尚有交代，山下的女人是老虎，遇见了千万要躲开。走过了一村又一寨，小和尚暗自揣，为什么老虎不吃人，模样还挺可爱。菜都买不起了，看一下，贵得不得了。大蒜都涨价了。现在青菜都涨价。嗨，老铁，大家好，我是红尘。我今天呢已经到了这个叫耳岩县，现在呢，在了一个这个是一个观景台。今天晚上呢就准备在这边露营。看一下哈，我这个身后这种果子，这不知道是什么野果，长得这种挺好看的，有像这样子的。像柿子一样，长得特别好看，很多这一路上走过来，这种野果子特别多。今天晚上呢，就在这个地方找了一个扎营地，很不错的地方，来看一下。啊，这个山上到处都是这种野果子。然后这边是一个旅游的一个公共厕所，现在这个是没用了。原来呢，这个地方我看了一下，这个地方应该是有一个观景台的，看到吗？这个底下这个。有一些护栏被锯掉了，那晚上呢，我就在这个地方露营，这一片这个地方露营，这个地方感觉还不错。那底下呢那边呢就是县城了，底下那边就是县城。然后明天日出的时候应该是从这边，我看了一下，太阳从这边下山的，那日出应该是在这边，明天就可以在这边看日出。现在去把我车子上面的东西拿下来，这边离马路也有点远，不会那么吵。如果说我想和你虚度这时光，会是怎样？也许我会把那些好听的故事都挂在树上，还会把我们的果实都赠予山水，让它见证两个不离不弃的人。如果说你陪我到清晨到黄昏，会是怎样？这些木屑刚好可以拿来做饭。也许我还有更多的故事要对你讲。还会把那些未曾浪费的光阴全部都给你，让你不再彷徨，满心欢喜。好了，现在把帐篷搭起来了，坐在这边呢就可以看到底下县城，很不错。现在捡点木头，这些木屑是可以拿来用，准备来做饭的。每天就是走到哪就帐篷搭到哪，就简单的捡一些木头回来，就可以开始做饭了。把我这个户外神器拿出来，这个炉子我感觉很好用，我用了2年多了，一直出门一直都在用这个炉子。这柴火炉非常的节能，而且很方便，做饭呢也很方便，走到哪都非常方便。比那些我之前是用气炉，气炉我感觉没有这个炉子好用，因为带气很不方便，所以出门我比较喜欢用这种炉子。这炉子呢，它这个做饭很节能，你看我就砍这么一点点柴，这一点点柴就够了，就可以做一顿饭。现在就开始来点火，然后来做饭。今天在超市里面买了这个蒜苗，和鸡蛋，还有这些是
豌豆尖，这个是豌豆尖，还有一些豆腐，还有一些2块豆腐。好久没有吃到我们家里的那些福建的那种，就是那种酱油豆腐水。今天就来弄一下这个。现在先把这个豆苗，不，这个蒜苗呢，给它洗一下。洗一下。把这个豌豆尖呢，就拿来做汤。这个豌豆尖拿来煮这个鸡蛋汤，特别鲜，特别好喝。这次出来的时候忘记带砧板了，就用这个锅盖拿来做砧板用。这个叫物尽其用。来点火，现在开始来点火，把2张纸巾给它塞进去。弄点这种小薯条、干薯条。给它插上去。看一下，这火马上就非常旺，这底下有鼓风机，只要接上这个充电宝，这鼓风机马上就火就马上就很大。哎呀，这个火特别大，现在开始来煎豆腐，锅给它架上去，煎豆腐。油，这我们切呀。豆腐给它煎一煎，那就很香了。哎呀，这个豆腐给它煎的，一面金黄了，然后等会给它放点酱油水下去，就特别好吃。给它来点酱油。
点水。哇，特别香。再来点蚝油。哇，这个味道特别好。哇，这个味道特别好，已经熟了啊！给它倒到这个锅里面，这个锅来煮汤。水开了，我先把这个是豌豆尖，给它放下去。这个豌豆尖拿来煮鸡蛋汤，特别鲜，特别鲜美，特别好喝。来，打一颗鸡蛋下去，喂，给它搅拌一下。开饭了，开饭了！对的错的得到失去，也许命运注定无意，至少还有你给的勇气。往事一幕一幕散去，时间赶走多少回忆，转眼许多年已过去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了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再走哦。